大家好，我是 Peter， 今天是11月5号，我来到了 Chilliwack River 托马哈钓科火，就从这条小路下去。我们现在要到河边，穿过这个树林。通过这2天下雨啊，这个河水涨得很高啊。看，河边上很多人啊，有人生着篝火在这河边上。对面也有人生着篝火，你看多少人啊！看见了吗？这么大的雪，所有人还在钓，很冷的。你看他们漂流的来了。现在正在下雪呀。现在下很大的雪，你看。冰雹啊，这是下的。你看这个冰雹多大呀？你看。
要放多少升，就是他那边没有就说。